we take these child to different museum. Actually, in non-classes, we are discussing and give them a knowledge and about different archaeological sites, culture heritage sites, and the ancient kings and different arts. Actually, these childs is young guardians of Gandhara. If they know about our culture heritage sites, so next time they will be preserve these culture heritage sites. 我们联合文化遗产当地的一些文保人员并通过他们与当地的一些社区、学校以及家庭建立联系，邀请这些遗产地周边的社区家庭的孩子来参与我们的遗产教育的囊课每周当他们完成一次学习的时候，我们都会给他们提供供他们家庭使用的这个囊饼以细微的这个投入传播知识的这个同时，吸引他们接触、认识、了解并传播这些遗产背后的一些价值，同时也帮助他们建立对文化遗产的自豪感和使命感。目前已经在巴基斯坦 KB 省的4个世界文化遗产地开展了4期60多次课程，覆盖了周边20多个社区，近150名青少年学生。而原住民进博物馆这个项目，目前呢，我们也已经与这个当地的27个不同层级的博物馆开展了辐射周边社区的这样的一个活动。未来呢，我们在巴基斯坦文物保护层面上，我们也有一些新的一些计划和预期。我们也把国内的相关的文化遗产数字化保护建设的一些技术能够建立相应的一些交流和合作。